6年以前，我一个人绑了一台相机，我行入美国的小村小镇，我收集市井小民的影像。10年前，跟我的音乐同好组成教练乐团，学习音乐创作，自己写歌，自己做音乐，从生活与工作中寻求创作灵感。我已经归了我的故乡，我要行入我的土地，一起埋一盒表情。真的好啊，我考得真的好哦。你光圈？我喺太后欣赏，我喺劳工样式，我喺正式剧。哦耶！我係音樂創作人，我係紀念歌師傅，我係李國斌，我係迄群，我嘅一號表情。趟旅程的出发点为什么选择奋起？咁命都一行都地去，佢有發力去從呢開始走嘅感覺。那我看到那個奮起舞的時候，我第一個也是只有想到便當。小馬蹄。老師，你來過阿里山嗎？來幾下是2-3次左右，上次最來差唔多22年以前。哦，22年以前哦，真久哦。對。我還是同我爸爸去阿里山嘅下經驗蠻多啊。小學12年成6歲就看日出。像我是對阿里山的印象就是還有茶葉啦，就是茶葉。好，茶葉。老師，你有喝茶的習慣嗎？有，我好飲茶。都喝什麼茶？金萱、烏龍嘅有冇嘅多多少少會啉。唔好講馬個太唔太，都有用習慣啦。然後甜蜜嘅要在茶館裡過一泡。過來台灣高速嘅下又讀的同事，不是我是都喺泡茶。没有，今天啊，我們就去找一下那個製茶的師傅。哦，製茶師傅。我們來去跟他學製茶，體驗一下製茶的生活。佢神奇哦。走吧。哎，你有看到？哇，這邊的樹，第一次看到這樣子的壯觀。可是車太多了吧，整個破壞掉這邊的畫面。哦，咁我印象啊，有很多茶呢。大自然的環境都一堆車子，哎呀，好可惜哦。葉太公有吹嗎？哦，有。哦，葉大哥你好。哎，好久不見啦！好久不見，他叫 CJ 老師。好 CJ 謝謝老師你好。想說來跟你學那個製茶。對。好啊。好，先進來喝茶。好啊。跑來種茶應該在30幾年前，我舅舅他有育一些茶苗，後來就因為這樣就把茶種起來，慢慢就有茶這樣子。葉大哥來到這邊了，就是為了這一杯茶。是。這是什麼茶？現在泡那個冬片茶。冬片茶。對。哦。還是我看我爸爸一路看泡茶跟朋友，多多少少都會看到這樣事情。泡茶同朋友共下飲，也看事情就係講佢重要。
那一般我喝的那种有喝到那种乌龙茶都比较苦因涩的。为对啊，它海拔高，这个又是冬片，它就会那个单宁就比较低，苦涩度就降低很多。就是好茶的意思。是。阿贝也是客家人，从那边过来。大陆人从那个福建省啊，漳州府平和县九七堂。那福佬客应该就是像我这样吧？福佬客有的名字是猜下来，都本身从有行业的血统。我们确定是客家人，就是这边大部分都是闽南人嘛，就有点类似被同化了。有冇點解以前的行業？按過而都唔會講合法，因為冇嘅環境。先生你有食材經驗嗎？有，覺得怎麼樣？當然是雜歸好年，佢咁用嘅，我冇佢那個苦澀的味道。觉得不错，我们带你去采茶。好啊，哎呀，太公，这边看起来不像是有茶园的地方啊，为什么要走这个地方？因为以前我的茶园是在上面的。上面？对啊，然后因为88风灾崩山，整个茶园是位移到下面200公尺的地方。哇，海拔差了200公尺啊！哎呀，这就是那个房子的那个基础。好壮观，整个滑下来了。对，原本是从那个地方。是啊，那地方走下来，当时我们是早上4点多的时候，是从我们家逃到那个振兴宫去躲，就是上去的时候半个小时之后上去，那个振兴宫的周边啊，就崩裂了大概1公尺左右。他就说啊，振兴宫这边也是要崩掉的，后来才又从振兴宫又逃到那个现在新的那个振兴宫那边，大概下午1点多的时候，就听到山轰隆的声音啊，土地公庙崩起啊！哎呀，他就这样说，啊，大家都全部跑出去看，哇，真的那个土地公庙就从山顶这样慢慢缓缓的这样走下去了，很震撼哦，那个很复杂。觉得很害怕，又觉得怎么会这种事情会被我们遇到？我现在腿都软了。是，其实土地公有保佑我们，我们才能还活着在这边，为了这个土地而打拼。之前还有一片茶园是在上面那边，跟着土地一起崩下来，再崩到这林子里面，也不知道它崩下来还好好的。那个茶园长得比我照顾的还比野放的还要野放的。对，还漂亮。所以后来我们会做野放茶，就是这个原因。其实真的土地你要好好的去维护它，要尊敬它，去违反它的原则，你就没有办法在这边生存。其实我们的老祖先本来就是这样的，在几千年下来都没有变的一个方式，在农业在生产，它土地也没有惩罚它。为什么我们这个世代会灾难这么多？就是我们违反了这个天地的原则。以前都見係人嚟想，以前都係想講，你真是按理去同個土地改變公義，佢哋可能就人定勝天，真是到最後就證明一件事情，你都會貪心，永遠唔得滿足，其他都會好多其他。嗰個叫我嘛講野生嘅茶，像米濃，
有人去面有咧可适当山，即茶嘛佢落，慢慢講佢落到即家野生出來啦。有一点小石头会滑。我有經驗啦。基本上野放茶，就是我的認知來講，它就是自由奔放的在那邊生長，這樣。葉大哥，你這邊的茶葉真的是野放的，我看到有好多那個葉子都有被蟲咬，哇，真的，一大片，真的是自然無農藥哦。是啊，虫吃剩下的就是人可以吃的、啊。哦，叶大哥，你这个茶园呐、这个茶好像越来越高了。对啊，这个野放的本来是买进去了。本来是很高哦，200公分有哦。哦。但后来因为工人不愿意采，又把它修剪下来。啊，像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那个灰拖布，我们这边都叫那庆本田啊。哇，这样子的话，你要去除这个草也是很辛苦的。对啊，我这个对啊。野放的话，那草长得非常快，但是你把它除掉之后，它也是肥料了。哦，在这边就是直接把它当肥料了。当肥料了。你看它的动作虽然是很简单的，可能就是一个样子的动作。你要想想看，这样重复下来的话，然后一整座山，这个是很辛苦的一件事情。我看到你有吃茶叶啊。青涩啦，就是那种感觉是很青涩的，感觉有点提神啦。茶有人在说双桃葵，你有听说过这个名词吗？没有。其实它每个山头有它的味道，就是茶叶制成有它的味道。有些人喝茶喜欢花香，其实花香它是靠手法去把它做成花香。哦，山头味它本身就是山头本来就有的那个味道，所以有时候现在茶就可以直接，你就不要去太过去操控它那个本身茶叶的味道，它就有那个山头的味道。那我懂你意思了，就是说山头的意思就是说它自然在这座山的那种咪头啦，它的味道啦，它的味道。对，因为它整个是野放的，所以小花曼泽兰这种杂草，它也会长在那个所谓在这个茶的周围。当然就是变成是茶叶会跟小花曼泽兰两个的植物呢，它们会互相的模仿味道。人家茶就奶同醋啊，你是来相信，都也是清香那种。按可能有的外来品种的东西，要会抗衡给它，就开始会某种程度会适应去抗拒啊，适应型的抗拒啊，会改变亚米啊，想法那类。哦，就采这边吧。哇，这边看起来跟刚刚前面那边不太一样嘞。对呀，那个像怎么采啊？这样子哦，用这样折起来。哦，要这样子。对，所以你手先拉上来，垂直，然后再拉，是这样。是这样。叶大哥，我看过你的茶叶，不太一样哎。这两个好像不太一样，这个都可以用。对，这个是叶子是大部分是被那个春象吃的。OK。这个叶子会有一点歪曲扭巴，黄色的话，它就是那个小绿叶蝉吃的。哦，那所以这两个会有什么差别吗？这个在做茶，这蜜香这个会有一点蜜兰香，这个小绿叶蝉吃的它就会比较纯粹的蜜香。那为什么？是因为它本身那个小绿叶蝉，它本身有会在咬叶子的时候，它会有唾液，会在跟叶子之间呢产生一些化学效应，会分泌出另外一种不同的味道。所以你说野放茶，它就是不是纯粹就是小绿叶蝉，可能它味道就不一定纯粹是蜜香。一般做蜜香的，它就是会刻意让它那个昆虫就是纯化，昆虫纯化。其实野放它就是成本，你不用放太多下去。真的把它野放的就不去采收它也不会死掉。一般人都会觉得，那个野放之后一定茶都全部死光光，并不是这样，是大家没有真正去实验过，真正去体验过。有采到手边绿不能回家。哦，闪闪泪光如冰花不是很快乐吗？为什么搞那么难过啊？鲁冰花算蛮代表性种茶的那个人的心声。
它那个鲁冰花那个花，来了又忘记怎么讲。那本来就是种茶必须要种的花，它是豆科嘛，那它会固氮，它有一个球根菌。哦，你这懂那么多东西，喝茶都不知道采茶很辛苦。从我们公司那边抢这里啊，这个安多，舒汗厚厚，是茶，我相多种茶人的辛苦，对吗？那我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你比如说你像请工人来帮你采茶这样子的，你们的薪资是怎么算？其实它如果一天怎么算？采斤的话，它就非常贵。像这个季节的话，1斤200多块。然后在春茶的时候量比较大，1斤可能就100块。或他有时候是请天的，1天1300。1天1300，大概工作几个小时啊？大概7个小时左右吧。7个小时7个小时或8个小时。有时候可能没有到8个小时，因为太阳的关系，你就不能没有太阳，你就不能再继续采了，因为你做茶必须要有太阳。其实比较辛苦的是请工人采茶这件事情。一般现在有肥料的、农药的惯性茶，它产量大，它茶叶长得比较大、比较漂亮。采茶人呢，工钱是算斤的，那它量可以采大，它可以赚的比较多钱。然后我们做野放的茶，它因为产量比较低很多啦，不是比较低很多。一般工人不太愿意去采这种茶，很难请到工人。那你要怎么因应？如果找不到工人的话，现在我们农粮署有在推外劳进来，但是这个不是根本之道啊。现在有些学校他们有做建教，但是他们发展就是茶叶的发展，他们只着重行销重要，生产也是蛮重要的。产业要产生一个共生的话，每一个环节都不能没有。可能都给阿伯嘅係那個樸實、腳踏實地嘅那種感覺。嗰種係常常嘅那種祖田那種阿伯，總係講陰命啦，嗰都個陰魂，就同這個土地都，但是就強下共生共存啊呢。亦都冇乜個表情，他們都習慣下就想也當都係，看到個表情。山歌啊，一条路，转移的一条路。叶大哥，我们接下来采完茶叶之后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步骤啊？尾雕的动作，今天的成果啦，真的好香哦，我觉得很香要弄一下那个加温器，因为现在天气冷，它要加速它脱水，要让室温变热嘛，还是不是直接对它嘛？对茶叶也稍微对一下，因为它这样加速它软化，温度高一点，它也会比较容易发酵，香味也比较容易出来。其实如果白茶跟红茶刚开始都不太搅拌，所有茶都一样，刚开始都不太搅拌，其实搅拌会去让那个茶叶它有那个生物反应，它会味道不出来，它没有办法氧化。你要让它就是慢慢静置，那慢慢睡着，它生物反应就一直下降，它才会氧化。所以其实它已经开始在有点卷起来那种感觉了。它因为那个温度加上去，它慢慢脱水。所以我在问一个很蠢的问题：如果是把它靠近一点的话，会更快。但太快它会受伤，它反而它那个细胞反应做一个抵抗的动作。因为像这种你摸起来感觉是不是老的？可是它这个叶子又因为它被虫咬过之后，所以这个是可以的。它等于也是一种细胞反应，它会把那个细胞建构的更健全。所以它这个是可以用的啦，也可以用的。你要让它就慢慢脱水，太快速脱水，它就是那个臭青味，它就会留在里面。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等吗？还是怎么样？等到明天。好吧，那我们就回去好好的睡一觉。
哦，亚太哥，按做嘞。哎，对，那做了。哦，你这么改？我在热锅，对，要炒要煮麻油鸡了吗？炒茶啦，炒茶。哇，你这个锅很亮哎。上一些茶油去洗这个表面的那个生锈。哦，那为什么要用茶油啊？因为茶油还可以吃的啊，你不能用什么鸡油啊什么不行。是因为我印象中那洗锅哦，有的那种要去锈都用桐油。哦，不行啊，不要闹。就铁锅嘛，铸铁锅，铸铁保温性最好。我们下锅了。哇，现在要开始炒茶了。哦，那味道马上跑出来了。马上就有这种味道。你看没听到？有听到声音吗？没有听到声音。哦，那个有啪啪的声音是代表什么？它那个细胞壁在破裂的声音。你不能太大声，它太大声，它就它的面积就扩大，它那个茶就会焦掉。其实我们炒茶可以炒半熟，或是全熟。这个都可以去抓，抓它的活性，氧化程度多少，可以去用这样炒茶去抓它的熟度。哦，那半熟、全熟的话，那个差别在哪边呢？是你半熟还可以后发酵的余地，就是等一下我们可能会做揉茶的动作，你可以炒半熟，还可以让你在后面在揉茶的时候还可以发酵的空间。你如果要果香重一点，你就炒半熟。亚太国他说炒茶，其实你可以自己想要做一个属于自己的味道，所以在炒茶的时间也可以自己调整。所以我们现在今天的炒茶的那个时间呢，比较没那么长，茶的味道就会比较偏向清茶跟红茶中间。我们在揉刚开始就是稍微轻轻的，把它弄成一球这样子，让它轻轻的稍微就是滚动，轻轻的滚动，不要让它碎裂的感觉。这个有什么诀窍啊？你看我都有练过，糊在一起，怎么差那么多？我们轻轻的，你不要快，就是让它感觉慢慢去，让它挤压，我真是可以做的舒适、舒的嗰種出力的方式，咪做唔來，咪自己係那種經驗。因為你越快，它的水汽會散掉你要慢慢就是擠壓它，慢慢去用力道去稍微去互相去感覺它，就用眼睛閉起來感受一下，讓它集中，盡量慢慢。一開始在揉茶的時候，發現很像就是真的菜鳥啦就好像在那邊玩泥土這樣泥沙這樣推來推去的。就當我們看到那個亞太國他在揉茶的時候，他的那個動作有點弧度，有點好像圓圓的感覺。他說是像什麼太極嘛那對我來講像是在揉麵包了。跟你講很簡單的。我覺得有點像練太極啊，因為這個還是畢竟還是跟那個我們揉麵團不太一樣。那個太極張三豐在太極拳那種感覺。那我們以前小時候麵團都是放在這個掌心這邊嘛，然後就這樣慢慢的揉啊揉，我就看到那個亞太狗，它好像就把一堆茶葉就是放在這個地方，這樣子順時鐘這樣子揉的時候，我就是讓我有一點那種感覺。我想說那就來試試看，就是沒想到越揉越那個進入狀況，這樣，原來我也會揉茶。他揉的動作就是把細胞壁擠破，靠裡面剩餘的水分擠壓的動作，把那個撐破。我們的香為什麼才會從細胞壁裡面滲透出來？你這個細胞壁的動作沒有破裂，它就是味道會被保護在裡面，不會滲出來。所以人家我那個茶就不好喝，就是你沒有做好的意思啦。那我就好好做。那亞太狗，那我想請教你你像這樣揉茶，你大概通常都要揉多久的時間？看顏色我有看到兩種顏色類似這樣。這一種是 OK 的嗎？這種比較 OK 的。那這個嘞？這個就還比較不 OK。所以就是說你要均勻的話，就是全部的顏色要幾乎都是像這樣。對。那就是你所說的線條是。對，線條會捲曲，甚至到整個是
一条线的会更好。哇，那人家揉很久呢。对，那我这样子投机的方式也可以啊。你要一根一根慢慢去挤啊。这一泡茶可能要一泡要3万这样。我嘛会做一些东西，不过我真是某种距离那种，个只是铺路安尼啦。样子用米茶呢泡，可以爽快，不过20茶可以做。总算哇，颜色都不一样了。哎，那你这样子烘的话，温度大概是几度啊？大概90度，90度，95度之间。这个那95度了。要烘多久？对啊，烘多久？烘大概1个多小时吧，至2个小时。所以中间这个时间就看你自己怎么拿捏的嘛，是这样。看茶叶干燥没有干燥。哦，所以还再回来检查，然后才确定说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中间大概要多久这样。对，因为有些水汽比较足，你就又量多的话就要更久。一般我酿多就2个小时，甚至2个小时都。哦，我们现在边烘茶可以边来去做那个造景的东西。造景是用什么东西来做啊？用石头啊。哇，石头哎，石头，对，走你就知道。石头造景。走吧，去找你们的石头吧。哦，造景是要找石头啊？对啊。哦，像那个啊，那些石头上面有个洞是。哦，那不是水穿透的。啊，不是。哎，这个好。来的时候就多捡1颗放在那边了吗？其实招式你说它虽然很出众，但是它有些很多是小细节，也是要必须学习去认知。石头它也有它的节理啊什么之类的，要很细心的去雕琢它，没有它很容易就裂开来。一个作品或是一个食材就浪费了。有时候在打不要太贪心。OK。用另一种方式表现，用2石头。虽然讲伊同嘅石头打嚟扛，但是有点破坏。不过看作生命力从里不会出来，大破大立，有破坏才有一个新的生命，一种希望啦。石头洗一洗吧。那个灰呀，这个洗石灰。他去选茶苗吧。有时候你就要爬到很高的山，或是很大的山，你才有办法看到那一种的场景。有时候我们就在凿石的时候，就把这个景弄到我们的作品里面去了。其实这样。你就不用再走得很远的路，然后再去爬很高的山。你生活的每一天就可以在这个周围这样一直在欣赏自己这边的那个风景。像这样它就自己会爬起来嘛，我就随便粘。大概可以选大块一点的，会比较漂亮，完整漂亮。这个是妈妈，这个是小孩。哦。这个是，来我们来合照好吗？然后再稍微浇水一下。对啊，我们是不是忘记那个茶叶还在烘啊？会不会坏掉了？我们先赶快过去 ，Go！ 泡茶喽！好香啊！还是有些青涩，因为我们就是揉了没有那么透彻，或是它比较老一点，也都会这样啊。反正那样会比较留住这个季节的味道。就是茶没有一定的标准啊。很多人说把茶是有一定的标准，我认为茶没有一定的标准啊。
人家说第一泡茶不要喝，是因为洗它的杂质，这个是一个迷思还是？也可以这么说，但是最主要，正常如果做茶的人来说，它是温润泡，它让茶先伸展一下，吸一些温度，茶能更好的舒展。茶是一个兴趣嘛，你可以一生都做它，但是你不一定要用它来卖茶、卖钱啊。我们生活不再是只是钱的那么重要。那现在已经走比较内化的，它并不是说你茶卖得好就是成就感。有时候你觉得自己很高兴做的一个自己很喜欢的茶，这个才是我的现在的成就感。可以稍微闻一下味道，就远远的稍微熏。当我们在跟叶大哥在相处的这个过程当中，因为他常常也在跟我讲到土地的概念、土地的想法。其实我以前从来不会去想这个问题的，我就过我一个都市的生活。在那一刻开始，我有想过土地这件事情。其实我喝了那一杯茶，我其实是很感谢这个土地。它有一点肉桂跟柑橘。嘿，我刚刚说有那种花香的味道。刚做好的茶这样算很不错。怎么说啊？重发酵的茶，它刚做好会比较没有那么香气。叶大哥，是，叶大哥，你现在要去哪边啊？要去盖茶屋还蛮不错的。有缺人手吗？有。我们可以去帮忙一下这样子啊。可以啊。那你为什么想要在山上盖这个茶屋啊？茶屋本来就很好，在茶里面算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只有一个喝茶独立的一个空间。当然，感觉好像叶大哥你做好这个食物会在里面做茶。会吗？大餐。开车也可以做茶。做茶。对，其实沉思也算一种做茶，就是在思考嘛。叶大哥就是这个地方啊，哇，好多石头啊。是啊，而且多茶屋的地方。我的土地什么没有，石头最多。哇，东西先放。听起来好惬意哦。我们先要把这个地上那个清出来，因为我们要弄一个走道在这边。OK， 那这样很多草啊。对，很多草要把那所以你之前清掉，之前就然后要把做那个地弄完整，要把石头摆上去。因为很多人来到这边要上去，尤其是女生，就爬不上去了，不容易爬上去。好，今天我们的目标就把这边弄到女生可以走上去，是，听起来不错。对啊，哎呀，其实这个是从小我的很想的一个梦想，就是想要找一个地方，那弄出自己一片自己的小天地，然后朋友来有可以跟朋友分享的一个地方。因为我在山上，其实你没有一点有分享的东西，在山上是好像什么鸟不生蛋的地方啊，还没有人要来啊。那一颗，那边一颗，这边一颗，对，也是这样。对，找短的，现在就是这个有点像做积木一样，要找 size。做气势就是在找拼图啊。这个我是找到好多。我有一个办法，就是说下面敲掉，它就是这个平面如果要做阶梯，这个平面很重要。就感觉他们堆积木要动脑筋哎。对，真的要动脑筋。对哦，厉害。因为一开始我在做的时候，我完全也没有什么
没有什么想法，因为也不知道说要怎样，只是一开始就一股脑，就是有石头就丢，看他的生活这样，好像跟着感觉，但是他在组织的那个过程当中，他其实他组织能力也是很强，会知道说我应该什么时候做什么事情，什么时候该用什么样的方式。所以我常常就跟他开玩笑说，你是艺术家，但是其实不是开玩笑，认真讲的，他可能很谦虚啊，就是没有啦，你们才是艺术家，一个摄影师，一个做音乐的这样。但是他看他那个做茶的态度，我就觉得他其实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艺术家。哎呦，还蛮实的，对，蛮实的，可以的啦，这个做对了，做对。这里嘿，做规则是没有？对啊，你刚刚怎么样？现在很口渴了。大哥，你觉得怎么样？可以的啦，可以了，好，可以休息一下吗？是啊，大哥有点渴了，不知道怎么办，你有什么建议？我们昨天做的茶，今天来泡一下吧。暗示的真好啊！客气。我觉得他一生好像没有办法真正完成的，因为茶跟我这个茶屋跟这个景致都是共生的，它缺少一个，它就是缺少了一个元素，一生都可以在里面琢磨。爱行的茶叶路，爱看到长长的茶树，高山青，天水蓝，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阿里山的少年真男人啊，爱走的三条路，爱睡的三条路。好来啉茶。林茶哦。退下来。你嘅茶葉唔開始冇用手，所以落歌痛唔快。落歌誒，倒下咧啉下去，天天練到感覺也係東西喺調，然後真是好嘅東西。所有東西都因為有土地讓我給你，所以我會珍惜一片土地。也對我講說，真係個重要啊。差不多了呢，这已经回甘了，我们也该准备下一个旅程了。我认识一个朋友啊，他种橘子，也算有机的橘子了，所以很特别。我们这边旧品种的橘子，香气很特殊，跟一般的橘子的味道不太一样。对，带我们去看看吧。好，走吧。刚刚那个叶大哥一直在跟我讲说，他好朋友在这边种很多橘子啊，还有那个咖啡豆，然后就请叶大哥带我们来这边看一看，这样子。好，欢迎欢迎。阿忠大哥，你为什么会想要用那个野放的方式来种橘子啊？这主要是我劳力不足啊。哦，劳力不足。哎呀，就把它野放这样。要不要去看看？对啊，让我们看看，介绍一下好不好？伊妈妈讲我来种港面土为了存毛钱咩，就好一枚哈。然后怎么不用种用野什么港面咯？你都唔拉啊 ？OS，
你也太诚实了。这个土是要干嘛用的啊？这好像是穿山甲来挖洞。哦，还有穿山甲，哎，蛮深的呢。嗯，不是兔子那种。不是兔子，是穿山甲。哇，他那个土怎么挖那么多？他那个好厉害啊！你看有小洞子，就把它土挖这么多出来。挖进去吃白蚁啊，哎，土地很好才会有这个。哦，是哈。对，你那个白蚁啊，要这个土地没有施过农药、对对对，或那个除草剂，它才会有白蚁。所以这土地是肥美的哦。那这样对橘子栽种有没有什么？应该是没有什么影响啦，只是不会影响到会有人会踏那个个洞比较危险而已。踩进去刚好一只脚进去啊！对啊。哎呦，橘子在那边。橘子。哇，这个海梨耶。钟大哥，那你觉得野放跟有管理的吼，那个橘子种起来差别在哪里？当然，这野放的产量会比较少。吃的比较天然啊。对啊，都没有施肥，没有施农药的啊。感觉怎么样？哦，很甜啊，蛮好吃的啊。那你是还有在种什么其他植物在？还有咖啡豆。咖啡豆哦。哎，你这个也是野放的啦，对不对？野放就在同样的土地啊。所以这个如果说现在这样吃，味道是什么味道？那个果皮是甜甜的，越甜越好。真的很甜呢。一般好像都认为说咖啡豆会长在比较高山或热的地方这样子。一般的观念是这样的，咖啡豆哈，大部分在低海拔的都是种在那个槟榔树下。很冒昧问一下，就是跟屏东他们那边的差别是哪里？纬度跟那个海拔的问题吧。那蛮吃的，蛮好吃的。对啊，我们现在阿里山咖啡很有名啊。钟大哥啊，这个是种3年，是苗的时候是多大？苗差不多这么高嘛。哦，哎，这样也长得算不慢呢哈。它的生长是很快，但是哈，它有个缺点，很怕台风。哦，怕台风，风灾啦。它的那个树根哈不很旺，不很旺。它的风一摇哈，它会倒了。它倒了，你不能动它啊，你动它那死翘翘了。你让它自己爬起来这样子。对，你倒的时候，你最好是把它锯掉，你不可以去扶它。你把它锯掉，哎，锯掉就那它会再长，再长出来。那为什么不要扶它啊？扶它就很奇怪，就一定会死掉。那根好像是断了。然后我感觉哇，又长知識啊！因為從來唔知講哦，樹嘅倒下啲冇同伊扶起來。大家就談論到就大家都同嚟講，而家你人往下伊嘅係真是冇靠人死人，靠人死人都會習慣嘅係如果太嚴重嘅係意外來嘅，我們真是好唔起，你這時候靠起卡，你要拔起來。所以跟你講嘅咩，生命會找到自己出路嘅係，就是同埋講嘅有件事情過期了。人生無常啊，活在當下真的很重要。你看一個88風災的災劫躲過了，然後呢，對於生活的一些看法觀念全部都改變了，把自己心愛的茶園變野放了。看看他做的那些造景也是很自然的，還有堆石頭的時候。整個的生活態度完全都是希望能夠用到很自然的法則去做。這裡的風景真的不錯，這裡的人情味真的很濃，人正在工作中快樂地過。用你最棒的表情享受生活，愛個 No.1 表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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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經過葉大哥的熏陶，我跟老師意猶未盡。這時，路方嚟都看到有件
做玻璃的工厂。我说一次过就用电用做玻璃，啊，我们能看到好吗？好啊，走。玩玻璃。你讲这些话是有点猥亵，不知道为什么，是吧？从以前我就很好奇玻璃怎么做的，所以呢，今天我们就来去走玻璃啊。原来你上成拍地玻要一等多东西，让我用到玻璃嘛，离唔开玻璃。我都quite好奇嘅，你哋做玻璃嘅工艺啊，你用做东西嘅样式，就上来试看啦。它里面还是很热，不是吗？那里有温度啊。我今天想要来跟这边的师傅来学那个滚玻璃。现在如果说要吹玻璃的话，你要怎么样去吹一个完整漂亮的玻璃？其实玻璃这原理很简单，它就跟吹气球一样。所以基本上的话，玻璃的话，它就跟岩浆一样，它是很软的。所以说我们手要一直不停的转动，然后我们就开始等它到一定的温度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吹。哦，对，你看像这样子的话就吹出来了。所以这个看起来就很像那个灯泡啦。对，可以这么说。因为它的话，因为我们的所有的灯饰都是像这样的形式的话吹出来的。好，那我可以试试看吗？可以，没问题。就是是直接都是吹气吗？还是？对，直接吹气就好，就跟吹气球一样，直接吹气。好，那我。好，那你吹这样子。滚玻璃哦。轻轻的，停，再吹，再来，还可以再吹，对，再吹，还可以一直不停的吹，再吹，哦，没了。好漂亮啊！像这样子啊，我们的话说真的也是艺术品。对，我们这也是艺术品。这个不错，这个我可以带回家吗？开卡后，我是杰里啊。今天呢，来到了玻璃的工厂，然后一起跟滚玻璃的师傅一起唱劳工版的《龙舟进行曲》。准备好了没？好。1、2、3、4。天暗暗，风暗太，阿爸娘的戏，做乜咁转戏？天暗暗，风暗太。阿爸娘的戏，做乜解唔转戏？打8分，嘿。6分，10分，10分，8分，8分，6分，7分。快乐的过，用你最棒的表情享受生活，爱个 No.1 表情，爱个 No.1 表情。爱个 No.1 表情，爱个 No.1 表情，爱个 No.1 表情。